睡眠大侠。老公打呼噜让我睡不着，怎么办？有的失眠者问我，她老公打呼噜非常大，声音非常大，让她睡不着，怎么办呢？我告诉她，因为她心中有一个信念，认为这种呼噜声会影响她睡眠，所以当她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，她是焦虑的。当一个人焦虑的话，他的睡眠就会来得迟一些；当一个人不焦虑的话，他的睡眠就会来得早一些。因为焦虑它会延迟睡眠的到来，所以你需要解决的是你的焦虑。你为什么焦虑呢？是因为你心中有一个信念，你认为这个声音会影响你睡眠。当你认为这个声音不影响你睡眠的时候，那你就不会焦虑。你不焦虑的躺在床上，你轻松愉快的躺在床上，想想什么想什么，不知不觉就会睡着，而且会睡得挺好。你最大的问题是因为你心中有一个信念，你认为这种吵闹声、这种呼噜声会影响你睡眠，所以你产生了焦虑。这个焦虑是你入睡的最大障碍。当你解决了它，你的失眠就解决了。您有睡眠问题，请留言。关注睡眠大侠。